嗨，你好，我是文明。看到刚刚那些充满肉欲的画面吗？我是一个很爱吃肉的人。如果我跟你说，有一天我们必须要放弃吃肉的话，你可以想象吗？你能接受吗？可是我今天为什么要来聊这个话题呢？是因为我前段时间看了一个纪录片，叫做《奶牛阴谋》，其中讲到我们人类其实忽视了一个非常大的污染源，就是我们的农业，也就是畜牧业以及种植业。告诉大家一组数据吧，就是我们现在人类以及人类圈养的动物的总量，其实已经占到了整个生物体系的98%，而真正的野生动物其实只存在2%。因为人类数量的剧增，导致了我们对食物数量的剧增，我们需要吃很多很多的肉，很多很多的肉。其实我们种植的大部分谷物是给我们圈养的这些牲畜吃的，然后我们再去吃我们的牲畜。还有牲畜的成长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的废气、废物，会对我们的空气造成很大的影响，比方说二氧化碳和甲烷。什么是甲烷？说白了就是屁。关于我们对肉类的需求，我们再举一个渔业的例子。我们一直认为我们的捕获速度是可以赶上鱼本身繁衍的速度。事实证明，我们吃的太多了，我们的速度已经比它们繁衍的速度还要快。渔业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当你放下一张大网，你想要捕获普通的食用鱼的时候，其实经常会误捕一些其他的野生动物，比方说海豚、海龟还有鲨鱼。它们虽然不是我们的食物，但是它们却因我们而死。说到这里，你是不是认为我就是一个动物保护主义者，然后奉劝你不要吃肉，不要吃肉，再也不要吃肉了？哼，怎么可能？所以我开始 Google， 看我们将来有什么样的食物是可以代替我们今天的这种食肉方式的。如果你感兴趣的话，接着往下看吧。Number one, insects， 也就是我们的昆虫。广州的朋友们，你们好吗？首先我来说说吃昆虫的3个优点。Number one, safety。现在我们已经有2000多种的可食用的昆虫，它比肉更安全。举个例子，同一份蟋蟀跟同等质量的牛肉，其实它们含的蛋白质是一样的，但是昆虫的脂肪以及卡路里数量一定是要比牛肉少得多得多。也就是说，你其实吃昆虫比吃牛肉还要更不容易胖。健身增肌的朋友们了解一下。Number two, low cost， 也就是饲养成本非常非常的低，你不需要太多的土地，也不需要太多的水，甚至你都不需要什么 technology， 都可以把它们培养得非常好。Number three, sustainable source， 也就是它是一个可持续的食物来源。什么叫做可持续食物来源呢？就是它的繁殖速度一定是可以跟得上我们需求的速度，是不会影响到它这个物种的正常繁衍的。举个例子，蟋蟀的生长速度是比牛的生长速度要快20倍，我们是吃不死它的。虽然说它有这3个非常非常显著的优点，但是它的缺点也非常非常的明显，就是难以下咽。天哪，你可以想象你的昆虫在你的嘴巴里面爆浆吗？ But我相信我们中国的厨师一定可以想得到能让它们变美味的办法。我甚至设想了一下，如果把昆虫放在中国美食界的话，它一般会经历这几个过程：冒菜、火锅、烤串、清蒸。它可能也可以做成煎饼。然后以后你跟煎饼摊的老板娘的对话可能是这样的：哎，老板，帮我加2个蟋蟀，1把蚂蚁。哦，对了，不要香菜，帮我多放点辣酱。好嘞。好像这些做法都不是特别好吃，不然我们榨成汁吧。第2个大热门是 clean meat， 也就是人造肉。人造肉其实分2种，一种是完全用植物蛋白和氨基酸合成的植物肉，它里面不含任何的动物成分，也就是我们的素肉。还有一种是我们提取动物活体上的干细胞，然后放在培养皿里面培养数周之后，它会成长成一块肉。这种肉呢，也叫做试管肉，也叫做人工肉。说到这里，也就是说，如果将来伦理可以的话，我们是可以从自己的身上提取干细胞，然后培养成肉。我们自己是可以吃自己的，或者吃你朋友的，或者是你男朋友的。Interesting。 OK， 我们来说一说这2种肉的各自的优点。第一个代表公司呢是 Beyond Meat， 是一个洛杉矶的科技公司，他们是用豌豆蛋白、椰子油、酵母味素以及竹纤维素蒸煮压制而成，它做出了牛肉的纤维口感。然而这种肉有人尝试过，就是它看起来闻起来其实都像真肉，但是实际上烹煮过之后咬在嘴里面的口感和真正的牛肉还是有区别的，也就是说它没有俗称的肉味。然后第2个就是我们的试管肉，就是我们在培养皿里面养出来的肉，它的代表公司叫做 Just。它的优点就是因为它是直接提取的动物的干细胞，所以它不存在转基因的问题。在现在的这种培养的过程中是不会用到抗生素的，也就是说这种肉培养出来其实是更干净、更健康，以及它是不可能会有疫情的。从口味和风味上来说，它是一样的。
那我们再来说说它们的缺点吧。目前其实这两种肉其实都面临一个问题，就是成本问题。它们的造价都会比普通的肉要高，目前为止。但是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当人们越来越能接受它们的商业化越来越顺利的话，它们的成本一定会降低的。所以我觉得将来的有一天，可能它比我们现在吃的牛肉跟猪肉可能还要便宜。OK， 以上就是我今天想要说的。在我刚刚举的这3个例子里面，你更愿意吃哪一种肉呢？你是愿意吃我们的昆虫奶昔，还是说你更愿意吃我们的素肉，还是说试管肉？我今天所讲的这一切，并不一定会发生，但是我认为有的时候我们的对食物的一些食用观念可能需要改变。如果将来有一种方法能够让我们不需要养这么多的动物，甚至可以不养这么多的牲畜的时候，可能很多环境问题就瞬间解决了。所以即使难吃一点，我也愿意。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呢？ OK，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喜欢的话记得关注一下我，然后我们下次再见。